云阳馆与寒深宿别，唐·司空曙。故人江海别，几度隔山川。乍见翻疑梦，相悲各问年。孤灯寒照雨，深竹暗拂烟。更有明朝恨，离悲西共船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自从和老友在江海分别，隔山隔水已度过多少年，突然相见反而怀疑是梦，悲伤叹息，互相询问年龄。孤灯暗淡，照着窗外冷雨，幽深的竹林漂浮着云烟。明朝更有一种离愁别恨，难得今夜聚会，传杯痛饮。